美国批准了对台出售自行火炮，拜登政府未来的军售菜单将来会是什么口味？菜单里边会有哪些忌口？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美国总统拜登上任之后半年多了，终于是干了一件他总统生涯中的第一次，就是初次对台军售。这事儿呢，说起来不意外，因为这笔订单很早以前呢就讨论过，我们节目中也说过，只不过这回是正式签了而已。而且这么多年了，从中美建交到现在，对台军售已经是美国制衡中国大陆最重要的一种手段了，而且也是一种巨大的惯性。中美关系好也罢，不好也罢，军售没有停过，只不过是关系的好坏影响了军售武器的种类和数量。所以短时间之内，如果要指望彻底终止美国对台军售还不太可能，除非是台湾问题彻底解决。那么现在呢，除了美国，其他国家对台军售都已经停了。原来法国呢卖过军舰、战斗机，就是拉菲特和幻影；荷兰卖过潜艇；以色列呢卖过无人机。现在这些国家都不敢卖了，因为卖过一次之后，你像法国、荷兰都吃过大亏，在商业上都失去很大利益。所以这种情况下，美国还要考虑其他国家出口减少之后留下的缺口，还得补上。所以呢，还会扩大一些军售品种。只不过有些武器美国想补都比较困难，比如常规潜艇，美国自己没有生产线，其他国家不敢卖，就是转手卖都不太敢。所以台湾要更新2艘潜艇，喊这么久，一直呢都没法实现。所以也不是什么事儿美国都能做到的。所以呢，卖不卖没有悬念。至于说美国将来会向台湾出售什么，对台湾海峡作战构成什么影响，才是需要关注和分析的。前一段时间呢，美国有人提出过要让台湾实现刺猬化，也就是通过军售大量增加台湾的这个机动部署火力，用来对抗解放军的登陆作战，特别是要实现分布部署、集中打击，对付我们的登陆舰艇、登陆场，甚至是大陆浅纵深之内对登陆至关重要的一些设施，增加我们清理这些火力的难度和时间，最终是要打乱登陆的节奏。如果登陆作战节奏混乱了，对我们来讲可能后果非常惨痛。而且台湾的刺猬化做得越充分，就越可以减少美军介入必要性。所以我们也看到，最近美国和日本一直在说要武装台湾，让台湾能够保护自己，而且要说相信台湾一定能保护自己。这么说什么意思呢？就好像是茫茫大海上给台湾一个救生艇，艇上配足了淡水，还有大量的钓鱼竿，说放心，你凭着钓鱼竿能钓鱼，你一定能够活下去。所以始终要明白一点，美国对台军售的要求是什么？就是拉两岸力量平衡，让台湾替我挡住，不能让台湾被统一，实现第一岛链被突破，但是也不能容忍台湾主动挑衅大陆。你的任务是替我挡住大陆，不是把美国拉下水。你这样把美国拉下水，美国也是不能容忍的。如果台湾不能分忧，反而惹祸，把美国拉进战争，甚至是拉进一场核战争，那美国要台湾干嘛？所以武器的打击范围就必须严格限制在只能打击大陆浅纵深的目标，这是最大的程度了。如果是远程的巡航导弹这些东西，美国一定会卡死，不会让台湾轻易拥有。那么对台军售的武器重点一定会在以下几个方面。第一，它一定要强调足够的机动部署能力，引线目标嘛，拉出来就打，打完就跑，让你反应不过来。再有，必须有强大的火力，比如这次出售给台湾的 M109A6 的火炮，这个清单里边还搭配了1700枚精确制导弹药。再有呢，就是要有先进的信息化作战能力，你要实现分散部署、集中火力打击，信息化通讯能力一定要有保障。另一个呢，就是有相当的数量，要经得起消耗，但是关键一点，不能有太远的射程。所以我们一些网友认为美国卖武器的时候什么都敢卖给台湾美国飞机降落台湾就是给台湾送核生化武器。其实这种认识呢，也都是情绪化的，没有看清楚美国策略的本质。不过呢，美国现在对台军售的问题是禁忌不能打破，效果还越来越差。美国提供的装备通常不是新型的尖端装备，那么也要卖出一个天价的价格。毕竟蔡英文作为一个肥嘟嘟的韭菜，美国看见他不可能忍着不割一刀。再有就是拜登现在努力在说明一点，美国不会支持台湾的独立，虽然不会反对吧，所以在军事上他也不会用更先进的武器给蔡英文撑腰壮胆。再加上解放军现在的装备体系优势是整体性优势，登陆作战期间对台湾军队要实现空间和时间上的全覆盖侦察打击，所以美国那些装备也逃不出这个套路。那么中国大陆
面对美国的对台军售进行抗议，其实也是惯性和政治需要。只不过解放军各个部队、科研机构还有博物馆拿着美国军售的清单，会有什么不良的企图，这些事儿肯定不会放在台面上说。好，关于美国这次对台军售的话题，我们今天呢就说到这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说。